2013年，2只大熊猫团团和圆圆生的小孩儿，叫圆仔啊，他在台北市立动物园出生了。出生之后，我们民视新闻的记者居然会指点他们说：“你看这个小熊猫，它的这里像父亲，那里像母亲。”兄弟们，我就想问一下，是怎么看出来的？熊猫这东西，你是怎么看出来它这里像父亲，那里像母亲的？这个如果有答案就太好了。